明仔载全台湾的学校拢停课，负责学校营养午餐的厂商下晡接到消息了后，也讲有一寡实在都已经处理落去啊，根本袂赴法庭。因也烦恼讲，实在损失加速落来2礼拜员工的薪水，政府敢会有补偿呢？啊，像这鸡腿拢淹落去啊，明仔都浪回去啊。 2300支鸡腿已经落去时，原本要送去家人的学校，因为本土疫情继续咧逼，中央18下晡宣布，对5月19开始，全国高中以下拢停课。负责团膳的厂商讲，这2礼拜对营养午餐供应链会有真大的冲击。以今日来讲啊，每一个囡仔差不多爱600至800公克，照这个18000人无来。 1、2公吨爱倒掉。双胞胎家人加起来餐数大概是咧差不多60万餐左右。所有员工其实都基本拢咧休困。我们会请相关的团膳业者伙伴提出有关的佐证，来依合约规定办理哈。 除了这2礼拜团膳业者员工的薪水给付等等的损失，教育部嘛针对团膳业者已经传好的食材这部分的损失，表示会请相关的业者甲团膳伙伴照合约来办理。也若各地方自本已经传好的团膳食材，农粮署表示会当协助消起拍卖市场甲超市。协助力道要大一点的，可能会是在有机的部分去做蔬菜箱的方式去做宅配。 尤其菜市这部分，上北1礼拜有41栋，农粮署表示会透过台北运销公司甲新北果菜运销公司辅导农民开发，甲菜市箱送到厝这种的新通路，增加销路也降低损失。记者阿明真、谢桂林综合报道。